孩子调皮讲不听，爸妈爆炸吼小孩。不要玩水，因为你衣服湿了，你要换。它这样啪，然后水是这样飘高，你的理智线是真的断掉。你干嘛了？我是说起床了，大概这样叫了半个小时都没起来。我爸气到拿了个大龙炮，然后丢进来，武器呢？今晚8点，东森综合32频道，今晚开战吧。